尊敬的索伯特卡议长，尊敬的帕切克主席，各位同事、女士们、先生们，我很高兴再次参加第五次世界议长大会。当前国际形势正发生深刻复杂变化，新冠肺炎疫情肆虐反复，各类全球及地区问题此起彼伏，各国人民对生命安全的渴望日益迫切，对和平发展的呼声日益强烈。一年多来，全球抗击新冠疫情得出的最重要经验，就是抗疫既要靠团结，也要靠科学。我们要坚持生命至上原则，把人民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放在突出位置，尽快控制疫情蔓延。我们要积极推动在疫苗生产分配、疫情防控、关键物资、公共卫生等领域开展国际合作，提高疫苗的可及性和可负担性。我们在与自然病毒做斗争的同时，也要与政治病毒做斗争，坚决反对把政治凌驾于科学之上，将病毒溯源等问题政治化的做法。各国命运休戚与共，没有国家可以独善其身。习近平主席指出，世界需要真正的多边主义，我们要尊重各国人民自主选择的发展道路和制度模式，以政治和平方式解决争端和热点问题，要共同维护以联合国为核心的国际体系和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推动全球治理朝着更加公正合理的方向发展。中国全国人大愿继续同一联合各国立法机构加强交流合作，共同应对全球挑战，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谢谢。